算了吧。哎哎，说什么？吵呢？你给我看个剪了，下次怎么敢找你啊 ？Hello， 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了。好多年没见了我们。那段时间也是回家经历了一些事情。咱俩有2年没见了吧？差不多。感觉这个好久没弄头发。很沧桑。对，没之前那么精致了哈。是的。见你的时候刚毕业，我记得当时哈。嗯。你现在有没有想法吗？重新弄一弄，把自己弄得精致一点。嗯。然后之前，然后结了个婚。结婚了。生了个孩子，对。哎，难怪2年没见到你了。嗯，是的、嗯，感觉把时间重心都放在孩子身上了，都没有机会去弄弄自己。现在还是想回归自己吧。发生了啥？感情方面吧，然后可能婚姻有了一些变故。啊，你了。快了，快了。男孩女孩？女孩。我觉得真的就是没到那一步啊，真的尽量还是要在一起。怎么说？但是也是啊，跟谁在一起，谁睡谁知道，是吧？不知别人苦，也不知别人善、啊，对不对？你这次想要换什么样感觉了？能够换一个小众一点的吧，但是但是也不要太夸张，不是那么大众的发型，就小众一点呗。对，时尚、洋气、好看，但是你说那么浮夸，对。对吧？不过其实你这么长时间没弄了，其实你发挥空间还是在这的，脸型又很好看，比之前就胖了一点，因为生小孩，现在身材又回不去了。哎呦，慢慢恢复肯定会好的，你知道吧？啊，毕竟不一样了，生完小孩跟没生之前确实是不一样了，还小呢，精力也不一样。哎，对，我还有机会把你恢复到2年前的状态。好，好不好？好，咱们精致一点，更好看一点。咱这次剪个刘海，再剪一段，嗯，再剪一段，三段切的这种感觉。很包脸的那种感觉，嗯，不会比之前还差了，那不可能啊，对吧？那不可能，嗯，行，好，那就交给我吧，好，这次给你换一个心情，好不好？好的，好的。